我去修车子，然后那个狗是他们养的，其实有熟啦，所以我才会去摸它嘛。就是因为有熟，所以才会措手不及。我是到今天我才有办法拿这个口罩，哎，现在是我人生当中手头最松的时候。对，我现在手是真的握不起来，我到前两天才有办法拿筷子吃饭。所以到底是怎么受伤的、啊？被狗咬啊！真的被狗咬、啊！真的是被狗咬！真的被狗咬！而且被成大只，认真被狗咬出了。米克斯很大只，哦，大家都在笑我，说怎么可能被狗咬？也不过那时候我看到这个消息的时候，就是经纪人先跟我讲，我还笑他，我以为只是可能被狗咬到，然后一个伤口这样的。然后到隔天我们去那公益馆呢，看到他手包成那样，这么严重！真的，两个世界上真的很大只。是你在跟他玩？我没有跟他玩，我只是摸他一下，而且是平常他就认识我，我每次去他都会跟我玩。确定你没有装手？对啊，你确定你没有？没有啊，他每次都跳起来跟我玩，很开心的。还是他跳起来都是想咬你？对，是逮到机会了。咬完之后，老板才跟我讲说，他们最近全家都被他咬过，都吵到我。我本来是没有让人家知道，是他出卖我。这个能不知道吗 ？Hello， 这能不知道？我只是发个限动而已，奇怪。可是你咬下去啊，你有。甩吗？就是他咬了之后，然后他是又要再咬，又抽啊。那你抽不就混了？就撕裂啊，这里撕裂，这里也撕裂。然后咬，而且上面这里也有。哎，真的有个洞。没有缝。指甲，大拇指指甲就直接咬破。哇，那有见骨吗？这里应该看得到，但我不敢看，因为是整个是可以先。你没有录一个下？没，先不用。我有录啊，但不敢去剥啊，因为那个伤口很大，而且我没有缝啊。因为我现在里面都是淤伤，就是我整只手都是淤青的状态，所以我现在这样子就会痛。我不知道它退了之后还会不会，如果它退了还会痛的话，可能神经会不会伤到，我也不知道。